沙岗平安观音寺，是一间位于香港新界元朗下村沙岗围的道教庙，门口个户上边竖捻咗有八尊八仙的陶瓷公仔，大门牌楼有幅对联：犯了妙音，随缘赴感降祥云，紫霞照海，杨枝甘露沾法界。门口有土地公、土地婆，有幅对联：公公十分公道，婆婆一片婆心。间庙仔虽然是细，入面有太岁殿、地藏殿、三宝殿，拉埋咗泰国式四面佛龛，广场仲竖捻咗一尊有成层楼高嘅观音石雕像，求签每支成为二十咸龙。